时间。看不到啊。哦，我一起过去。两个应该招牌的吧？两个都招牌的。我是要招牌，看。我也招牌。那我还挺够吗？包包给我。不行。7你要买什么？水。买水就好。不要里奥跟里奥。我想要咖啡。那还有时间，还有除了水20分钟。茶吗？对，我想要水。一般的水，我觉得那个吧。太重。别刷。对，这个水应该可以。有2罐吗？有地方放吗？有啊，我有。对吧 My hand pump too slow。茶叶蛋哦，好像可以，你要吗？不好意思。月球有人要过去。你看有麻辣味口味，要吗？它20，要试试看吧。这一个麻辣的，那个味道不错。那维斯利亚会$5 difference。这是假的。如果你这样子自己的。小姐要结账吗？没有的话，往前面看啊，要结账的这边。哦好，不好意思。有会员吗？35，悠悠卡，26水买信用卡的。两个都是吗？对，2个都是，还要排队。玉婷，你来这边啊？那没事学习。你好，你有排队吗？你刚刚没有排队，后面排很长啊，你要后面排队啊，不好意思。来，小姐，不好意思，这边可以结账。这边要回购吗？好。
啊？开往左营的南下列车即将进站。本次列车沿途停靠桃园、新竹、苗栗、台中、彰化、云林、嘉义、台南及左营站。为了您的安全，号车时请勿跨越月台黄色分界线。谢谢。各位旅客请注意，依边月台有开往所内单行车这个站。本班次列车沿路往复桃园、新北、苗栗、台中、彰化、云林、嘉义、台南、加左营站。为着你的安全，等车时阵，请唔通超过原来边的黄线。感谢你的配合。